准备好纸巾，感人的故事又要开始了。一只狗狗被送走1个月后，连夜冒着暴雨，凭着自己的记忆和心里的执念，跑回到主人身边来了。你敢信？我也不信，但这个故事是真的。据主人说，他见到狗狗那一瞬间，狗狗眼睛里全是泪水。他是怎么找回来的？后来联系到铲屎官，了解了事情经过。他呢是一只柴犬，名叫赛赛。有一天，铲屎官查出了哮喘，家人呢希望他把狗狗送走，但铲屎官查出的过敏源发现自己对狗狗不过敏，所以他就坚持将狗狗留在了身边。但是今年的2月份，哮喘突然加重，甚至呢开始住院。这次过敏源检测显示是对狗毛过敏，所以万般无奈，但终究难逃现实。加上主人住院期间，赛赛无人照顾，主人无奈将他送给了一个朋友。可是在一个风雨交加的晚上，铲屎官突然听见门外有狗狗的动静。他养了狗狗8年，对赛赛非常熟悉，一听就知道是赛赛。可他心里想着不可能啊，因为赛赛呢距离新家有8公里，并且赛赛去新家已经1个月了。可开门后赫然发现，门外正是送走了1个多月的赛赛。那一瞬间，想念、内疚、不可置信和各种情绪直冲脑海，随后又化作泪水夺眶而出。铲屎官抱着浑身湿透的赛赛泣不成声，而赛赛同样泪眼婆娑。是的，没错，在送走1个月后，他冒着大雨跑回来了。我甚至可以想象，他在新家以后每天都在思念主人。他以为主人会来接他，他等了1天又1天，主人迟迟没有等到。那种思念之情，养过狗狗的你们一定能懂。所以他决定自己去找主人。他对主人的爱义无反顾，不会因为外面下大雨而退缩，更不会因为8公里而恐惧。8公里对人来说并不难，但对狗狗来说可能是30公里甚至60公里，因为狗没有距离这个概念，路途中要克服各种干扰和危险，它很难甚至不会走直线。赛赛为了回到主人身边，只能在8公里范围内不断的寻找，不断的坚持，并且不断的试错。幸运的是，那个风雨交加的夜晚，一只狗狗对主人的爱终究战胜了一切困难。它成功了，它回到了主人的身边。目前呢，赛赛已经和主人团聚了。主人说，打死都不会再将狗狗送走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赛赛的主人。谢谢大家这2天对赛赛的关注。在这里我要跟大家说一下，赛赛呢已经平平安安的回到我身边，我呢以后也不会再给他送走了。关注我进群，了解更多养宠故事。